哦，有，那就是这个东西也是我有那个有去稍微做一些研究。那太子汽车是有点策略性的去做出那样的东西啊，但是某方面我也是坚持说就是要有创作的 feel 嘛。然后因为我做太子汽车就是先做一个小的模型，就是用珍珠板就是先做一个，然后就是放在我家，然后他去看过了，然后他就看久了，然后就觉得好像可以做一个椅子之类的，因为那时候我根本不知道就是发生那个刚刚有说的，就是跟人家买那个招牌来做一个创作，那这个创作意味的是什么？只是卖弄那个怀旧风情一样，然后我就说，椅子好像不错，就是刚好直接套到现在。现在不是说很多那种文青喜欢那种老物新方式，或者是那个故宫所强调 new is old 这样，就是 new yeah always new 说对，那种方式，好像可以把那个就是有一个直接的概念，直接可以挪用过来这样，然后就觉得不错这样，然后就可以很很 gay 森这样，很 gay 森的方式就是展示一个椅子这样子，然后所以我那时候都是很平面嘛，然后我就想说，设计一个椅子好像可以增加那个，因为我已经进入到那个艺术跟设计的东西嘛，然后所以所以就是做出了那个椅子，然后我好像没有讲，我没有截取那个，因为我有写论文嘛，然后艺术跟设计那个区块是没有写这样，但是对，那个太子汽车就是那样，就是比较从那个观点去出发的一个作品，对，然后另外一个设计我。那时候，因为有一个艺术家，他以前有一个艺术家，他是做灯管的，他就是做日光灯管，不是日光灯管，就是日光灯管嘛，就是我们一般办公室会用的日光灯管。然后他就是遍布在那个博物馆空间，或者是他做一个就是一个尖塔的造型这样子。然后他的东西就是他算是灯管大师啊，然后名字忘记，然后。有人评论他就是想制造一个私密又神圣的感觉嘛。那回到我最开始讲的，就是私密又神圣，它就是大众跟艺术之间的关系嘛。那回到我一开始想要寻找的一个初衷，就是至少是现在的初衷，就是我经过社会经历，然后又去学院的这样的一个经历，然后造成我觉得艺术应该要。可能在这两个区块之间做一个交汇，这样，所以我某方面也有去想要做出一个既通俗又神圣的东西，这样的感觉，这样，大概是这样。那直接讲，我想请问一下，这些作品其实是有一个设计的字型或者是一些设计出来的现成物。然后再做一种手法上的转换。对，像这样投影然后再打出这个影子。可是，我想请问的是，你是真的想要探讨说，这个关系转换，还是背后还有实质在阐述些什么？对，没错。那就是主要就是在玩那个。品味跟场域的转换是没错，就是那你的实际产出就是说后续的部分是不是？后续就是比如说后续有没有公司来看，然后比如说它会引发法律的问题，是那个吗？不是，我是说就是做这项作品，就是他的想法，还是他只是一个你直觉性觉得要这样去做？那背后的想法。它是转换没错，但是，那我理解你的问题应该是说，就是假设我今天看到这个太子汽车，那我就是想说，那就直接把它拿过来这样子。你的意思这样？就是你的意思是说，直觉还是有策略的去布置这些东西吗？对，我想说，你如果是有策略性的，那你的策略性是什么？
哦，对，那因为那就是先讲一下，就是这个展啊，就是我会取名为招牌动作，就是我论述有故意写的比较跳脱一点，然后比较就是有点散文性，或者是有点在讲故弄一些姿态这样子。那变成是说我还是有点就是想要就是想要摆脱一些比较知识性的学院的东西，所以我才会这样写这样。我其实是这样，其实我这样想过来是有，就是我故意假装不要过于知识，然后故意写出一些比较像广告词的东西这样，但是它其实是一个比较文学性，我自己认为是比较文学性的，所以我故意布置一个这样一个算全套或者是一个场景这样子，然后我变成是说大家来看是论述的目的就是大家来看，它可以很准确的让大家知道那个是什么东西，但是我把背后的像你说的形式转换的东西隐藏起来这样子，对，然后所以我故意不会去透露我背后像刚讲的一些碰到作品之间的问题，就是比如说我跟泰迪汽车招牌的功能的交涉，或者是泰迪汽车它，如果可能有些人不知道泰迪汽车原来的样子的话，我好像可以放个照片，因为我有去拍嘛，可以放这样子，所以那我就是都没放，我就是想说就是让这些符号在这个地方运作，就是不要放，就是我这个展览就是定调就是可能会让人家误会的一个展览，就是它是一个很浅薄的展览这样，我定调很这样，我就是不要太多一些需要时间消化的东西，就是很直觉看到的东西。我不要需要时间消化的东西，就是有文字的东西，或者是有历史性的东西嘛。对，我的历史性是包含在形式里面。对，所以你的问题就是说，我就是布置一个很简单易懂的，然后这样的过程，其实是我有想过，我用知识性的，就是因为我已经有把握去掌握某些知识，然后让这些人让这些东西看起来更复杂。其实我是有经过这个阶段，然后跳到让大家都不要懂，或者是让大家觉得那是什么就是什么的阶段，就是我经过这样的阶段而布置出来的这个就是这个这样子，就是不是停留在最初的那个，而是经历过有点复杂的关系，对，因为我是有写论文啊，然后才会去搞懂这样的运作的逻辑这样子，但是我不会想把我论文那些比较复杂的东西放在里面，对，那没有就是好，再多讲一些，这放在里面的原因最直觉就是变成是说，某方面对社会的沟通来说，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很多东西是没有效用的，就是很多就是现在都流行那种很浅薄、很直觉、很快感性的，所以我会这么用很粗浅的东西去展现我，而不用背后的一些可能有道德问题啊、一些历史的问题这样子，是因为我有某方面是有点不想要去做那样的沟通，做知识性的沟通这样。其实背后的原因，我有跟他谈论到，就是因为我要的沟通就是这样，就是只有字，就是只有符号这样子，对，这就是我要的沟通。那或许日常生活常有这种挫败感，就是因为我也喜欢念一些哲学的东西，但有时候觉得那个，因为哲学也就是爱字嘛，就是喜欢那个字嘛，就是字就是智慧的字嘛，就是你一定要有一个真理一样。但是我常常在日常生活觉得那东西是不存在，就是人家你跟他讨论一个，比如说讨论核能的问题，你好像永远触及不到那个核心或什么，因为那个结构是非常复杂。例如啦，对，所以我干脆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呈现，对，这样有回答到吗？对，谢谢。没有想到，原
有人想到了，可能刚才那问题还没解释到一些，所以我还是问啊，就是，比如说你这次整个这个个展啊，然后其实想到大家想到，比如说工业嘛，在地化跟可能一些个人情感的经验，然后想说除了这些解释之外，你自己还有没有一些关于这个个展的有一个相同脉络，或是一个你怎么把它组起来的一个解释这样子？这问题，对，好，那你们要回答，直接问我，好，他说有点，好，有点啊，就是，可是他刚才那个讲有点提到一些，就是对啊，因为你说不要这样解释，变成是说，那需要一些，比如说我思考，比如说像讯号跟讯息的关系，那个就是比较美学上的解释，会变成这样子，是不是？比如说你还没有其他，就是比如说你这个整个展览创作，你整个展览，对，这个整个展览的解释嘛，你已经把我路堵住了，就也很难从你的问题去回答有什么解释，因为变成是说，我已经假设你是这样看的，然后我再去突围的话，好像说这应该只是借口，会变成是这样子，但是其实某方面有一个东西，就是那问题应该是从你的回答去延伸说，那除了工业感还有乡愁这个东西之外的衍生性，会不会有另外一种观看的方式？这样子，我这样把你的问题做延伸，然后我觉得夜店这个东西跟工业性就比较不一样。然后我自己也在迟疑过说，那到底，比如说我去拷贝东区的招牌，因为东区很多招牌，或者是我有时候路过那个银行，然后觉得，那个招牌是不是要拓？那这个东西就变成是说，奇怪，那你干嘛拓工业这样？就是变成说选择性的问题，又回到选择性的问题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当然是跟艺术家主观有直观嘛，跟经验有关，因为今天就是我在 FB 有讲到，就是说背后的复杂的秘辛嘛。那我想说这个，但是我的创作绝对不会讲这个东西，就是我创作就是很简单，所以秘辛就是有道德的选择问题啊，或者是你跟社会接触的问题，对，然后这个座谈就可以听得到，所以我在想说，那这个秘辛到底，这个就是个选择性的问题，到底对我来说是不是一个问题，就是一直在想，然后直到那个，其实实情也有点忘记了，然后直到可是我做完那个工业区，做完一轮之后，就觉得好像一个结束这样子，有那样的感觉，然后做了新世纪之后，我觉得就应该就没有那样的感觉，就是他可能就是像他有讲到，他有一种突破啦，就是自己贴近一下，就是突破性这样子，就是那我一个去大陆的同学帮我布展，他也有说我比较自在一点的，但是我不知道他是客套话，对，比较自在一点，那就是可能有讲到说你已经突破那个工业性，但是。就算是我刻意或不刻意的去把工业性或者是在地性这东西往身上揽，但是我想讲的是中间有这样的过程，就是像夜店，它虽然也是在地性，但是它其实